够不够啊？今天这个阵势相当可以啊，这还只是冰山一角，外面还冻着呢。这是干啥的？给姐送的啊。搬新家送的礼怎么样？就这点玩意儿，你能拿得出手吗？我都有点看不过去了。那当然不止这些呀，还有这个呢。大红包怎么样？这个再放里头。我感觉还是搬两箱酒比较适合呀。要给我买十箱的了，你往里面看看，每一插。万一没看到怎么办？我姐向来对这种的特别敏感，是不是这样一下给这个花提高了不少档次？你给我送我一个吧。嗯，边去。新年快乐！我们要去跨年了，今天是2021年的最后一天，跨年了，我们一定要拿出不一样的热情。现在我们就要进城，赶往海乐尔烧我姐家，100多公里的路程，虽然有点远吧，但是为了跨年，为了 Happy New Year， 我们是不辞辛苦。姐，我们来了，把酒肉准备好，准备好了吗你？貂都穿上了，拿出了我们的实实在在的诚意。快到啦，追着日落去蹭饭。新年好！送你，送你鲜花。这才纯纯的，看出来是搬新家了过底儿呢。这是为了吃这顿饭特意买个桌子吗？你家这个了过底儿了的好啊，桌子还没安上呢，桌子还没安排上呢，就请我们吃饭，一点诚意都没有。饭也没安排上，女主人也不在，来的有点仓促了。一看这是新房子嘛，我看咱来的有点早了，咱晚上10点到就赶趟。礼物来做饭了，还得自己下厨啊！你看这大姐扒葱都不会，你觉得指望她行吗？还问扒葱呢，这都得撕下去啊！这个叶子不是，这块都不要，这个留这儿就行，就吃这儿。百威，你现在就这一箱吗？嗯，看看这酒柜里面这些，我们不动，我们喝这些。这还只是冰山一角，外面还冻着呢，够不够啊？今天这个阵势相当可以啊！啤的不够喝，咱们还有白的、红的，还有什么色的姐？都有管够。其实我是害怕的。哎呀，这么丰盛，多吃点不好吗？非喝什么酒呢？我们马上就要开席了，过年呀，我们一起来跨年呀，快上桌。来，过年了，过年了。过年了，第一杯干吧。干。第二杯得干啊。就是过年得有气氛，得吵吵起来，倒满它。吃个鱼，哎，这水煮鱼做的哈。小龙虾，今天我们可没有那么俗，光吃牛肉羊肉，今天我们有海鲜，龙虾尾，羊骨头，羊蝎骨。喝呀喝呀，今天五种酒啊，不喝完谁也不想走。五种变着花样来的。喝到地老天荒，不喝酒就不拍我了。一扫而过，你喝奶茶你不配。头发一扎，世界都是我的。开整的就是啥呀？你头发还没扎呢，证明他还没到时候。头发扎起来，证明放开敞开的来。喝到地老天荒。2022年发大财啊！咱俩的这个代名发财发财。